好，同样也是欢喜迎接农历新年的纽约，美国华裔妇女商会也不忘了关怀社区耆老，特别举办了敬老联欢活动，也邀请了250多名老人家来参加。现场有美食，还有精彩的表演节目，要提前跟老人家欢度新年，也把温暖跟祝福送给他们。这一次的新春敬老联欢大会，每一次在农历年之前，我们全部来参加的老人家们、叔叔伯伯、阿姨们都是免费的啊！我们在这里饮茶，有点心招待，而且我们还会安排很多语音节目，让各位老人家们度过一个欢乐的中午。美国华裔妇女商会在过去跟我们文教中心有非常多合作的关系，他们曾经在我们中心办过很多慈善或者帮助弱势团体的活动。30多年来，他们在我们的社区为了提升我们妇女的地位，也做了很多慈善的工作，都让我们的华人的地位能够在此提升。我们今天觉得非常荣幸有这么优秀的一个团体，那我们也很开心在这边祝福我们所有的耆老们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新春快乐。好，出席的贵宾包括了纽约市前主计长刘纯义、纽约州前众议员杨艾伦，还有市议员顾雅明等等，颁发感谢状给谢家业，肯定他对社区的贡献。主办单位这次以广式饮茶来招待老人家们，还有许多精彩的表演节目，最后有幸运抽奖活动。同时现场只要年满90岁以上的长者都可以得到一份新年礼物，回家开心过年了。